要对抗疫情，中国医药大学是宣布开发一种中药，会当有效阻止病毒甲人体受体结合，这当降低70%到80%奥密克戎病毒感染率。目前已经通过人体试验委员会批准，要找志愿者来临床试验。国内疫情升温，奥密克戎病毒来势真强。中国医药大学22号宣布，新开发出来一款中药抗原控制，经过细胞实验证实，会当有效阻断病毒甲人体中的 ACE2 受体结合，病毒因此无法度入去人体的细胞活落来，会使降低70%到80%奥密克戎病毒感染的几率。我们这些药材事实上，我们都要去 test， 就是在细胞上，我们都要去 test， 说它对 ACE2 好跟这个脊突蛋白，疫苗本身就已经有用了哦，但是里面有几位它比疫苗还要怎样更强？校方表示，抗原控制属于预防的用药，以传统中药玉屏风散为底，加入黄芪、白术、藿香等等膏种，会使巩固人体正气化湿解毒的中药材所组成。但是各药材之间的剂量需要由中医师评估开药单，不是平常会使凊彩到中药房所摕到的。目前已经通过人体试验委员会批准，会征求志愿者临床实验。人体试验这个委员会的 IRB 是有批准让我们去这个让志愿者如果愿来做这个抗原换剂的时候是可以开始进行。真的，目前校方跟中国附医合作，将抗原控制做成茶包，方便受试者来啉。洪明奇希望这项新的研发成果会当提供国家在预防新冠病毒顶端一种新的选择。记者台中报道。